解释第十二章第十二节，所以诸天和住在其中的，你们都快乐吧。这时地狱海有祸了，因为魔鬼知道自己的时候不多，就气冲冲下到你们那里去了。今次我哋讲呢个你们那里吓，呢个就系地同埋海啦。而家我哋知道吓，因为点解会讲海啊？因为好简单，因为我哋知道地上系有沙啦，并且咧亦有海嘅。因为喺第十三章第一节竟然就有讲海啦。我又看见一个兽从海中上来，点解会讲海呢？因为启属自己都讲，海就系代表咗各民各族各国各方嘅。其实就系讲到咧，其实原就系讲全地嘅人啊，代表咗。所以佢话呢个地上同埋全地嘅人咧，你哋有祸啦。因为点解？因为撒旦嚟到嘅时候，佢唔会顾惜，而并且咧肯定会陆续有人会拆穿嘅西洋镜。拆穿嘅西洋镜就系两个模拟人所代表嘅呢个两个灯台嘅群体。呢个群体一直都能够去拆穿佢嘅西洋镜，一直能够去抵挡撒旦所行嘅剩余嘅权柄，佢一样能够行到呢啲嘅十灾，明唔明啊？而点解佢哋会成为撒旦嘅威胁嘅原因就系话，只有佢哋先至能够解开全世界嘅谜团咧，俾人知道，咁佢哋都系俾撒旦迷惑，迷惑竟然同埋撒旦咧喺埋最后沉船嘅时候，俾佢拖埋落去浸死嘅，明唔明啊？明明我哋会被提嘅，明明我哋会被救嘅，明明我哋有主耶稣成我哋个人救主，我哋根本唔系同撒旦同出一辙嘅。但系谂下，有啲人咧，当然过去几百年或者呢啲精英过去几十年都为佢卖命，佢梗要落地狱啦。呢啲精英系咪？但有啲唔系噶嘛，有啲其实系无辜噶嘛，有啲系呢几年当中甚至未信主噶嘛。但系最后嗰三年半当中咧，呢班无辜嘅因为无知咧，就俾撒旦喺三年半当中咧，明明佢哋可以临最尾都上天堂咧，俾佢拖埋落去咧。在三年半之后一起落地狱，就好像一个就浸死人他拖埋其他这些神所创造的人去浸死一样，是不是？而两个无依人就代表了另一个的势力，就是同他抗衡，能够使到这班人醒觉了，知道究竟现在发生什么事，为什么可以解读到现在发生的所有事。现在你说现代圣经二千年前写不合时宜，但你有没有看清楚圣经写什么呢？是不是他让全球都能够反省，而事实上也产生了一个很大的醒觉，很大的势力可以同敌基督在末后日子去抗衡。但这段的时间呢，也是这个地球有祸的时间，是不是？因为撒旦一定不会留情，定会见一个杀一个，系咪？信神嘅见一个杀一个，而佢亦知道咧，佢嘅日子无多，系咪？嗱，咁喺咁嘅情况底下咧，呢度讲嘅你们，大家都知系边啲啦，就系其实就系跟住启示第十二章十三至十七节讲嘅呢班人，妇人啦，同埋妇人嘅其他儿女啦，系咪？呢啲啱啱认知佢身份嘅呢啲人啦，系咪？而事实上呢一班人，佢唯一学习嘅对象咧，就系边啲人啊？就系我哋啦，就系我哋被提到嘅人。就是我们预先知道这件事件的人，就是我们这班是带着喜乐去作出一个的预备，作出这个去迎接神的一个打算，迎接就是我们的这个新郎的这一班的人，他的效法对象就是我们来的。但是到时他们自己侍奉的光景呢，就跟我们有少少不同了。所谓少少不同呢，就是说我们都有一个将来，我哋过去嘅，譬如好似我有十几岁嘅时候，我都有个将来。我十几岁嘅时候，个将来有成三十年，系咪？三十几年，但系佢哋嘅将来就冇嘅。佢哋完全冇将来嘅学业啦、理想啦、做医生嘅、读书嘅，或者系做政要嘅，或者想竞选嘅，明唔明啊？即系你啊，四年一任嘅总统，到时得三年半嘅啫，都冇下一任总统啦。所以变咗佢哋根本全部嗰个时代当中系一个冇将来嘅时代。咁喺咁嘅时代当中，佢哋点做呢？点解咁样嘅情况底下，当然啦，撒旦嚟讲就系因为神俾佢三年半啫，所以佢哋冇将来。咁但系神点解咁样做而导致到时嘅信徒都一样冇将来？咁喺嗰将来呢三年半，话就话短啦，对撒旦，但系对于受紧苦人系好长噶，系咪？即系佢慢慢受苦，慢慢死嘅，喺咁嘅光景当中，嗰种恐怖、嗰种无知所带嚟嘅彷徨。世界冇科技，世界冇食物，世界冇政府，甚至佢仲要周围逃避。这些个联邦政府的追杀，查出他们没有666这个晶体就会杀他们。在这个过程当中，究竟这班人是凭藉着什么去生存呢？这个就是我想引发这一节的经文，让我理解个布局的处境。然后我就跟大家引发一个题目，就是我们纯粹讨论一下这班人是因为什么而去继续生存，因着什么而继续有勇气，
因着乜嘢而能够做得最好呢？因为点解呢？因为呢个亦系我过去可以话信主呢三十几年里面咧，我自己亲身所经历嘅。因为如我所讲，我十八、十九岁嘅时候就信主噶啦，吓咁所以变咗我而家五十一岁，咁所以其实我起码有三十年以上嘅信主经验。喺呢三十年信主嘅经验当中，我系发觉我人生系有一段时间咧个增长系最快，但系咧亦系最痛苦嘅时间。而但系嗰段时间真系会使到我嘅信仰系追赶得上，甚至赶过我身边啲嘅属灵长者或者长辈。嗱，嗰个唔系一个竞赛嘅时间，嗰个反而系我人生当中最痛苦、最孤单嘅时间。但系原来嗰段时间当中，当我哋愿意喺信仰上作出一个选择嘅话咧，所有呢啲咁短暂嘅孤单时间咧，却系我哋超频成长嘅时间。而呢个就系我想先放低咗一个咁样嘅布局俾你理解。第一，我哋知道呢个布局系神定嘅；第二，我哋知道呢个布局撒旦系被动地过去咧，去预定好晒咧，当佢落嚟嘅时候咧。被神摔落嚟嘅时候，嗰啲飞碟根本就完全冇晒超自然能力嘅能源嘅时候，佢要降落呢个地球嘅时候咧，佢预备等吓、啊，即系万国都欢迎佢吓、啊，万国啲傻仔个个都以为，哎，你降咗落嚟，可唔可以教我点样用呢个飞碟啊？教我点样穿越空间啊？教我点样穿越宇宙？能够想象，撒旦咁话，得，一定得，三年半啦，我同你立定个和约，三年半之后我乜都讲晒俾你听，系。事实上，佢乜都唔讲，神都会讲啦，系咪？所以变咗喺咁嘅情况底下咧，你会睇到咧，神嘅布局而撒旦都系相应啊！我再强调佢系相应，因为神作咗嘅决定咧，虽然写咗喺圣经，但系唔会改得到噶嘛。撒旦用咩方法都改唔到噶嘛。所以佢相应，因为咁咧，喺过去数百年咧做咗一个布局。但喺咁嘅布局底下，神有冇预啊？究竟妇人同埋其他儿女？在咁绝望嘅情况底下，其实佢哋嘅信仰点超频咧？佢哋嘅信仰系点成长咧？里边究竟神会预备啲乜嘢咧？呢、这个就系点解我打从开始讲二零一二嘅信息嘅时候咧，就突然间悟出就系话，哎呀，到时两个无依人根本佢哋最紧要嘅就系一套信息。呢套信息到时咧，唔系而家我哋可能听咗当耳边风，或者一啲人啊当好奇心听咗之后就放低咁啊算啦。到时呢啲人咧系靠呢一套信息咧去保佢嘅命。咁但系乜嘢可以取替佢哋将来嘅盼望呢？有啲乜嘢系可以使到佢喺咁嘅光景当中超频成长呢？我就希望喺嚟紧呢几日咧，同大家去分享我自己喺信仰历程当中咧，发觉我成长最快，能够成长到成为今日你哋嘅牧师咧嘅原因咧，系因为我经历过咧喺信仰上原来超频成长咧，系喺一个我哋可以话唔顺境嘅环境底下，我哋做指定嘅信仰动作嘅话咧，我哋嘅信仰就可以。突飞猛进噶啦！启示第十二章第十二节，所以诸天和住在其中的你们都快乐吧，只是地与海又和了，因为魔鬼知道自己嘅时候不多，就气愤愤嘅下到你们那里去了。心似火风如同。坚决奔跑前方，无惧怕多挑战，决意勇闯。天国福音传远方，神像盼望，上立之奉献，哪惧怕海浪。让我兴起发亮光，拓展福音遍外邦。心知主快来，主倾刻审判各方。让我兴起发亮光，每天背上主使命。主应许降临，彰显真光遍万国。天地摇荡。